嗨，大家好，我是空调哥。今天接到一个客户的 complaint， 说他的暖气机不动了，什么动作都没有。现在爬到 Arctic 上看看，机器是2002年6月7号，品牌是 Yoke 的。打开面板来看看发生了什么。OK， 现在机盖打开来了，我们用试电笔试一下。Inducer motor 没电 ，Gas valve low valve 这边没电，看起来哪里都没电啊。OK， 现在让我们继续打开 blow motor 的这一边的，它的主板应该是在这里，看看有没有 cold for hit。打开看看。OK， 现在打开了，先量一下 White W， 看有没有 cold for hit。这个 White 呢是从 thermostat 来的，没有。这红色的有。OK， 现在知道红色的有电 ，White 没有电，说明没有 cover hit。我们用 jumper 把它 jump 起来，模拟同 thermostat tend to hit， 就是打到 hit 暖气的模式。OK， 现在机器可以运行了 ，Inducer motor 来了，有电了 ，Inducer motor high valve 有电了 ，low valve 有电了。对，现在再等一下。等一下，整个循环 ，OK，igniter 来了，火焰来了，点火了，没有超过5秒钟 shut off， 说明 flame sensor 可以 ，OK。No call for hit. We'll jump right to W. Looks everything's working, huh? OK， 现在问题很清楚了，先把电源是 off， 这个是 door switch， 拿掉以后，整个电源就是 off 了。我们到下面去检查它的 thermostat， 应该是它的 thermostat 不工作 ，thermostat 将会被换掉。我換嗰個呢啲。嗰啲暖氣係冇壞到，係呢個嘢失咗靈，所以失咗靈嗰啲冇聲嘅嗰啲signal，冇線路上去。冇signal上去。我上面用嗰啲 jumper 啊。喂，啲節奏我哋唔識用嘅喎。嗰啲好簡單啊。知啊，我哋老嘢啊，唔識啲嘢都唔識嘅喎。嗰啲好簡單啊。好似叫你話叫我 send message 俾你，我唔識 send 嘅，大佬啊，你又真係揾著我。嗰啲係好似係 AA 啊，兩個 A 啊。AA 啊。你嗰邊好似係 AA 嘅，係。你如果冇電池嘅話，你就要換下。你嗰電池用咗幾耐嘅？用幾耐啊？一般1-2年啊，一年啊。Does depend the battery.
係啊。如果有電嘅話，可以用到1年半。哦。咁你有冇新嘅？如果有新嘅話，我同你換過新嘅。你可能呢兩個都，嗯。咪呢隻？係。呢個係新嘅係嘛？係啊。OK，換個新啊。換個新嘅好啲啊。你嗰個。呢個啲新嘅定舊㗎？新嘅。個新嘅，嗱，嗰換嘅時候嚇，呢個係負嘅。哦，係有正嘅彈弓嘅尾部嘛。呢條係加嘅正嘅。And then turn to heat. Look at that. This is heat. This is cool. Fan forever put the auto. 永遠永遠都打咗 auto 嚇。係啊，好嘅。嗰 cool 係深啊，嗰啲係中間啊。如果中間嘅話就 off。哦，係。就係咁啊，呢個溫度上同埋下。OK。你而家同我哋校溫度校75度得。係。嚇。OK。75度夠。OK。嗱，如果你要打開嚟嘅話呢，就係兩個手指，就係一推就出嚟啦。掹上去。得。我哋而家達到 heat 啊，set up to 73。75。75。我睇一般70幾夠啦。75都夠差唔多。會唔會太高啊？我覺74啦。係啊，74都夠啦。佢到啦溫度，佢自己熄。啱先係71，而家73啦。我哋要仲跳到74，好快就上去啦。真係有個暖氣。佢自己會我閂門啦，好唔好啊？好。嚇？得試下啦。閂門啦。OK，關門啦。OK， 現在溫度正在上升，說明沒問題了。現在幫老人換一個那個 air filter， 因為老人家行動不方便，通常在這個時候，我一般看到這種情形，我都會主動幫他們換，因為他們很信任我，因為他們 call 我，他們確實需要我去修，所以說呢，我一般都會幫他們做這些東西。人嘛，總是相對的。